猜这个多少钱？猜中送给你。等一下，1000、 2500、 1000、 1200，这应该4500吧？公布正确答案是1。你觉得这个可以送给谁？朋友给男朋友是不是？没有，公布正确答案是1。什么场合可以送这个？来逛夜市啊！逛夜市可以送。他的意思是让你现在送给他。是的，是的。公布正确答案是在什么场合可以送？开幕很适合，因为它又小又不占位置，因为通常开幕的那种花都是要丢掉的。公布正确答案是1。这么便宜，那你觉得这个适合送开幕吗？蛮适合的，因为这感觉很像是祝人家一帆风顺、步步高升的那种感觉。猜这束多少钱？猜中送给你。